求神保佑我，因为我投靠神，相信神能够照顾我，不拜别神，不将心思和信仰转向其他神，献上血祭，也不提别神的名号，专注于耶和华。我坚信耶和华是我的产业和分，神是我的产业和杯中的分。我认为所得的一切都是神所赐予，我要坚守。我感受到神赐予的佳美之处的地界，我的产业实在美好。我们将信心和信仰专注于真正的神，并承认神是我们的产业和喜悦的源头。我在白天的经历中感受到了神的恩典和供应，神的活水泉源给予我灵性的滋养和力量。我家的猫如同一只大狮子，展现出勇敢的行为。神赐予我的勇气和力量，使我能够面对困难和挑战。摩西带领以色列人脚踏红海，记述了奇迹和拯救，帮助以色列人度过了困难的情境。天使的出现，在中午时刻，我目睹了一位穿着白色衣服的天使，他左手拿着小喇叭，并将碗中的液体倾倒到空中。神的呼召或祝福传达信息，爱您的天父照着你启示给我的话成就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祷告，阿们。